2月22日，国家统计局发布2019年1月份70个大中城市商品住宅销售价格变动情况统计数据。数据显示，一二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微涨，二手住宅销售价格下降，三线城市环比涨幅均回落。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二手房方面，北京、深圳、广州、西安等17个城市环比下跌，12个城市持平。从2018年10月开始，已经连续4个月有超过10个城市二手房价环比下跌，二手房价格下调明显，而新房价格依然上涨，两者形成鲜明对比。新房价格方面，有58个城市环比上涨，8成环比下跌，4成持平。其中，大理涨幅最高，为2.0%，吉林、秦皇岛、锦州等城市涨幅居前。有业内人士认为，吉林、秦皇岛、锦州之所以涨幅较高，是因为此前下跌较为明显，且政策上相对宽松，住宅的绝对均价不高，从而出现一波补涨。